喂，爸，你怎么楼顶下了？行，我过来了。你今早有空从大理过来视察工作吗？给你送西瓜来了。送西瓜？哦，你叫我看。才一啊！还有一个。天王西瓜。你做工相信拿西瓜？我那天看你皮下还2块钱，我从大理9毛9给你拉来了。你没算他这邮费啊？不用算，邮费我自添。走，这你到我店串串店看一下去。第一回来，还跟我弟的利息。这上我写hello，这是我的厕所。你从这就进。我这些兄弟姐妹见了我爸拿下这西瓜，比见了我都热情。老张奎这一回确实是借送西瓜之名来到这儿视察工作来了。一进来是先给你翻箱倒柜检查卫生，然后到露台给你视察一下，看这热的问题咋解决。我看了我妈这回是当随从的，都有意见都有那这老张奎的给我往外输出，叫那留下来吃个饭的，跟我上纲上线说没到4点半没有营业，不开这种先例，不搞这特殊，先看小葱过期，等营业再来。刚好这个时间段是我大厨现炸丸子的时间，叫我先到那儿去看一下。店里这两天卖的最快就是我这香菜肉丸，这丸子是我自己买的肉，自己剁的馅儿，自己穿的丸子，每天现炸现卖。尤其是刚炸出了，外边特别酥脆，里面软糯流油。这一盆丸子要是让我穿的话，估计穿完就只剩半盆了。